咱今天呢烙一个大馅饼啊，咱们擀个面皮儿，哎，把这和好的馅呢给它铺上，完了咱们再铺一个面皮儿，咱这用这个盆儿啊给它压一下子，这盆儿压的它严实啊，完了你把这个多余的面你给它用刀给它嘎下去，这样呢还好看还好吃。咱就给它翻个个，抹点油，哎，烙至两面金黄，咱就能吃了。